今天看店呢是我老同学的咖啡厅，欢迎光临。持续，你胆子也太小了吧。咖啡厅在哪？我要去。也太小了吧。求他的联系方式。今天的直播就先到这了。这么急着关，我也是看到弹幕吃醋了吧。我才没有。持续，其实我回国了，这次同学聚会也会去参加。男生真的都忘不了初恋吗？你跟石旭当年可是校园情侣天花板，要不是后面你要出国留学，两人也不会分手。放心啦，这几年都没见石旭谈恋爱，肯定是在等你，毕竟你可是他的初恋。愣着干嘛？赶紧进去。石旭你来啦。哇，雨桐你变得好漂亮。听说雨桐现在可是大网红了。坐下聊吧。你喝冰的会拉肚子。给我喝吧，我不像雨桐那么娇气。他娇气是因为有人疼，你这么好养活，喝白开水也行吧。第一次跟网红一起吃饭，必须自拍一张才行。还是别拍了吧，你们看雨桐脸上卡粉起皮的，皮肤状态这么差，发出去说不定给他招黑呢。我这脸一到换季皮肤就容易干燥。皮肤一时状态不好还可以调整，像你这样的估计就难办了。持续，你处处维护他是什么意思？我今天可是为了你才来的。那是你的事，我们走。你不怕惹他生气吗？别说他了，后天就是音乐节了，约好了你可别迟到哦。看来他已经放下了。知道了，今天一定要告白成功。其实早已料到结局，却被小的梦逼傻傻停留在原地。不会是店里走开吧？还不愿我这次回来不走了，以后都陪着你。我为了这次音乐节连工作都推掉了，你去。不是这样的，那天聚会他只是故意跟我赌气，让你误会了，抱歉哈。不缺我这份执迷，反正那个工作我全接了。讨好你奚落你美意，不如给尊严留一些余地。工作终于结束了。这聚会我看雨桐说她的皮肤状态不好，这套苏蜜家的水漾浸润水乳麻烦帮我拿给雨桐用吧。我也是做足了功课给她准备的，希望她能对自己的皮肤状态自信。哟，对雨桐这么上心，怎么不自己送啊？我担心她会觉得我嫌弃她皮肤不好。她对你的一举一动都这么上心，我敢肯定她绝对是喜欢你在意你的。原来是我误会了，你该早点告诉我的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知道你今天收工，我就特地赶过来了。我没有跟子涵复合。分手后我一直很后悔，现在我回来了，我们重新在一起好不好？我们不可能了，我有喜欢的女孩了，她就是雨桐。那天聚会就是想让你死心，希望你别再打扰我们。我还以为你……我喜欢的人是你，之前没告白是想等咖啡厅的事业稳定后。有什么好等的，心动不如马上行动啊。夏天，雨桐在留言墙给你表白了。不过我们班有两个雨桐，是哪一个呀？跟我们同名的那么多，说不定是别人呢，对吧雨桐？对。哎，你们不仅撞名字还撞包。哎，这不是该不会连喜欢的人也……这叫美女所见略同，你懂个屁。走吧夏天，小组讨论要迟到了。那个转学生苏雨桐名字跟雨桐撞也就算了，连穿着和打扮都样样学她。不止，她今天自拍用的唇釉还是之前雨桐给我推荐的新款呢。你们够了，朋友之间哪有什么学不学的，既然对我这么感兴趣，那就当面认识一下。还是说你们见不得人，只敢在背后里嚼舌根。雨桐别怪他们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哎，夏天，我有道题想问你。晚点再说吧。你这个包好好看呀，可以发我一个链接吗？好啊。雨桐，雨桐，你在叫我？不然还有谁啊？明天我生日你来吗？我想你来。雨桐，谢谢你的论文资料。啊，不客气。你手里拿的是什么呀？没什么。夏天，生日快乐。
你怎么来了？毕业论文的事有点急，我就……我的生日礼物呢？我忘了。哎呀，反正我们俩的名字都一样，我送的当他送的也没差呀。这次论文，陈雨桐和夏天选的新媒体方向很新颖，苏雨桐也跟着选了这个方向啊。没想到你们不仅连名字一样，就连……你够了！雨桐，他就是故意的，连送你的生日礼物也是。雨桐，我知道你是转校过来的不自信，但是你也不能什么都学我呀。都说他学人精的啦。就是啊，这什么人啊？对啊，之前说我们。到底是谁学谁？穿的、用的，包括论文选择的一样，我都可以不计较，除了夏天。什么？写留言墙的人是你的？对，就是我。你明明就不喜欢他，但是因为我喜欢，所以你才会跟他表白。你的战利品，我出落脚的人海里。今晚跟我走吧，咱继续喝。你没事？你有病啊！他在占你便宜，我乐意，跟你有关系吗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他喝多了。你清醒点，这种女的你也敢招惹？他们什么钱都挣的。能不能别去酒吧上班了？不安全。不去上班，你养我啊？我养你啊？这话我听得多了，真有那本事，你娶我啊？听说有个傻子想娶你啊。我说我会戒酒，你信吗？这是一半的彩礼钱。我信。等我攒够了钱，我们就结婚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会履行做丈夫的义务，照顾你。我出门了，早点睡。王老板点名要你，是之前的三倍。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夏天喜欢那个女的了。谁啊？就那苏苏啊！你别说，昨天在星夜里，哇，那身材，那叫一个绝啊！所以，你一直在骗我，是吗？不然呢？你真以为我会嫁给你啊？等你攒够，就差一点了。不过你也不在意吧？因为你根本不懂得爱，不懂得珍惜人。我怎么活生生的一个人？你根本不懂得爱，不懂珍惜人。我想你也会流泪，你好有点严重，先吃药控制。王老板点的药你是之前的三倍，你就唱一场。你好啊，你好吗？说一句，以后怀孕的几率几乎为零。下周带你见我父母，他们想抱孙子很久了。我养你啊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会履行做丈夫的义务，照顾你。因为你根本不懂得爱，不懂珍惜，我只是活生生的一个人。